欢迎回到吴董谈大学，各位观众，欢迎来到我们吴董活力门、吴董宅力门的第一部分啦、啊、吼。那因为这个 Q&A 的部分吼，吴董活力门的部分都非常的珍贵，我废话少说，我们赶快进入第一题哦。董长，这一题在问那个邱显智，好，就是今天他就是开了一个直播，然后就直接辞去了这个时代力量党主席的职务啦。那他的问题是要问说，董长，这个是不是代表吼民进党裂解？时代力量已经成功了，以及时代力量是不是开始走向泡沫化？这两个都对啊，民进党裂解成功是事实啊，然后开始就是民进党很有计划的，就摧毁了这些所谓的时代力量提名的立委的这些可能性了嘛。嗯哼，那现在怎么办呢？嗯，对不对？时代力量应该是泡沫化了。那您觉得黄国昌他会离开吗？还是他会回来收拾残局？嗯，这个我不了解时代力量的内部的情况啦。嗯，但是我觉得时代力量哈、哦、错过那个台湾历史给他一个期待了。嗯嗯嗯，所以时代力量过去了、嗯。因为看一个未来，一个就好像看一个企业一样，嗯、你一定要看要有政治领袖嘛，要 leadership， 对，要有领导品质嘛。对，时代力量今天呈现出来就是没有领导品质。对，没有领导品质，时代力量怎么可能会崛起呢？嗯，哦，那只是说，很可惜的，就是说。那时代力量支持者会不会转而去支持蔡英文呢、嗯？我也很保留，也很保留，我很保留，因为蔡英文，嗯、虽然有香港反送中啊、哦，对，还有中国大陆的背景的力量，嗯，但我现在变数很大。那他的另外一个问题是要问说，今天香港的这个在这个港警啊，吼，直接在这个地铁站啊，直接开枪打到一个女生的眼睛。昨天呐、啊，昨天、哦、对、嗯，那其实感觉起来香港越演越烈嘛，因为现在他们去。占这个香港机场了嘛？那董事长，你看这样子的发展，是不是越大的悲剧在酝酿当中？这是他的第二个问题。香港这个城市被瘫痪了哈、哦，嗯，那瘫痪的背后的原因呢？哈，就是因为香港市民想要争取、要求的是民主嘛，啊，那这件事情在中国共产党或北京当局是不可能给的，嗯，好，所以那个是一个绝对的冲突。他现在目前开始要求的这个五大这个诉求里面，对，其中有一项就是真普选嘛，对对对，啊、哦，要真的普通选，那这个也不可能给嘛，不可能、啊，所以这个事情是一个零和游戏的，嗯，那零和游戏的情况之下，那、这个冲突是在所难免，但是香港这个整个事情有一个好处，你看出来，嗯、香港人啊、哦。他们发展出来一个新的模式，嗯、他们不是讲的 Build Water 吗？对，这个 Build Water 来讲的话，就是不会受伤啦、啊，嗯，也不会有很大的损失啦、啊嗯。而且还有一个，它就是一个去中心化，嗯 ，decentralized、嗯、去中心化的情况下，它没有领导人，是，它是随时集会，然后闹一闹跑掉，所以对对 对, 對，那只是瘫痪这个城市，嗯、但它搞不了破坏，它、嗯、也不会组织力量，然后北京也不会让步。所以现在北京不断的用推陈出新、嗯，用新招嘛？什么新招呢？在今天，他现在香港今天瘫痪的这个香港机场嘛？对。那香港机场瘫痪的时候，你看到他的那个速龙部队今天就进场了嘛？对。那进场的话，今天晚上一定会开始清除。嗯哼。他现在已经停班到明天早上八点嘛？是。好，所以我认为今天晚上他又会开始会采取这种强力的这种措施啊。那北京当局如何？把这个被瘫痪的城市，再利用它的一些的方法把它还原回来哈、嗯。我看暂时好像也看不到，嗯、因为它这种去中心化的社会运动啊，在全世界好像没有出现过。对，有点像那种，也我们在网络上那种快闪，对, 對, 對, 對，快闪团体，对，来一下跑一下，来一下跑一下，这个就变成一个这个猫捉老鼠的游戏，像城市游击战这样子。一种新模式，是那这种新模式来讲的话，就达到瘫痪的目的了。嗯哼，哦，可是他的诉求，我认为不会成功。北京当局不敢动手，有个很重要的原因呢，其实为了台湾，他现在不敢强力动手的话，就是怕被民进党捡到枪嘛。对。那我们再看这一点，有一个很有趣，就是说，美丽岛今天晚上跟明天晚上，我们做了一个增加做了一次全国总统的全国性的总统民调，我们看看蔡英文有没有成长。是。如果因为香港这个事件。蔡英文有成长的话，还有点道理的。嗯哼，那我认为这整个事情都要观察。结论很简单，台湾是他的一个观察之台一个考量之一。另外第二个，他这个 Dewater， 他这个就是快闪的方式，创造一个新的抗争模式，然后达到了瘫痪的目的，可是又没有真正的有更进一步的政治目的。嗯哼，但是第三个，他的政治诉求跟谈判好像目前也停顿的，因此也不会有。
什么结果、嗯、所以我看起来这个乱局会再继续拖下去。那董事长，那福建帮是怎么回事？这是我多问的。嗯，是当年的一个1997年之前。嗯，哦，这个其实很奇怪一件事情。是，就今天你看到有一批穿红衣服的人，对，出来是福建帮嘛？对，你不觉得很奇怪吗？怎么突然间有一批福建帮出来？嗯，那当年为什么不是香港跟广东很近吗？对。他为什么搞一批福建帮移居到香港去呢？嗯哼，所以我觉得其实北京早有打算，嗯，他也希望能够在香港做一些在人口数上面、嗯、跟政治力量上面、嗯、跟商业上面的布局的、啊。福建帮是很特殊，今天出现的嘛？对，就是人民跟人民的冲突，哦，它演变成人民跟人民的冲突，政府来讲的话变成第三者了，嗯，而且变成这种模式来处理这个暴动、嗯、或者社会运动。嗯哼，哦、那再观察，嗯，会怎么样发生不晓得。所以上次在天水，在元朗那边，对，元朗那边是一个地方势力。是，如果你去看元朗的资料的话，就是他们早期几十年来啊、哦、比较贫穷嘛，是，所以有些地方势力在那边生根，然后他们也很容易集结这些力量跟这些社会运动人士对抗嘛。对，那福建帮比他们更干净一点，嗯，不是黑道，都不黑的黑道。好，我们回来今天那个聊天室的问题哦，不好意思各位观众，这个香港的问题问的久一点。来，我们马上进入这一题。来，请问吴董，台湾的宪政体制如果改为内阁制，会比双首长制好吗？会好很多。很简单一个道理，是就是台湾的乱源一大部分是来自于立法院，那我们的立法委员就会变成正能量，因为很简单，嗯、我们现在的问题就是政府提出一个法案，嗯、政府提出一个政策，在野党就反对到底嘛。然后如果是内阁制的话。嗯，多数党组阁嘛，就变成行政立法一元化嘛，就不会很杯葛啊。那杯葛还有一个是随时可以倒阁，一年倒阁一次啊。如果你一年下政策不行，你就倒阁了，就改选了、啊。他不会被四年的刚性任期卡住啊。台湾人不适合搞总统制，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在哪里，你知道吧？所以你这个总统啊，必须要形象很好很好很好。我们台湾的总统在晚近民主化以来最好的一个总统是谁？是李登辉。你为什么李登辉最好？你知道吗？嗯，因为他还有威权时代的余绪哦，维持着那个 power。到了在阿扁开始啊，对，就是不是这样讲话不算话嘛？对，就没有一个总统是可以让人家尊敬的。嗯，因为台湾是一个叫做民主化的社会，民主化社会很简单，就是对政治领袖哈、啊，他不会发自于内心的尊敬的，是因为政治领袖的产生啊，也是用选举产生的。所以你只要蓝色当选，我绿色反对你到底。嗯，那反对到底的方式就丢鞋子啊，给你破晒啊，给你丢油漆啊，很快的，你这个总统就会变成不值钱的总统，政治能量就衰退了，民调就下滑了。所以当这个人当总统，他失去了形象，他失去了能量，国家就垮了。这个最经典的案例就是我们的蔡英文总统一年垮台。嗯，好，我们等一下马上回来。